我们都知道，我们在谈微分跟积分的时候，都是在解函数的微分跟积分。但是有一些东西呢，你用函数不好表示，用函数不好表示。例如，我们都是讨论 y 是 x 的函数，或是 x 是 y 的函数。我们在求积分或微分的时候，都从函数的地方开始去找。但是，例如像圆，同学晓得像 x 平方。 像这个是圆的方程式，圆的方程式呢，它就不容易用直角坐标的函数的方式来表现，所以我们要把它转换成 polar 极坐标的方式。那我们现在谈的极坐标呢，跟我们高中的极坐标又有点不太一样，要注意听好啊！哎，现在谈的极坐标跟高中的极坐标有点不太一样。我现在从头开始讲。 第一个呢，我们先看一下直角坐标。直角坐标我们都晓得，它的数对的点坐标都是一种投影的关系。也就是说，如果这边有一个点叫做 P 点，它投影在 x 轴上的点坐标叫做 x0，它投影在 y 轴上的点坐标呢叫做 y0。 我们就可以决定这个 P 的坐标是用 x0 y0 来表示，所以叫做直角坐标型。它呈现点坐标的方法，它就是用投影。极坐标，我们在高2的时候有学过极坐标，但是你那个时候学的极坐标，跟我们现在谈的极坐标有很大的不一样，有一些一样，有一些不一样。 那差在哪里呢？来，差在这个地方。那同学都晓得，极坐标我们习惯的表示的方式呢，这个点我们不再称为原点，这个点呢我们称为极点。这个点呢我们叫做极点，不再称为是原点。这边有一个点 P。 这个连起来呢，这边有一个长度叫做 r， 它跟 x 轴的正向的夹角叫做西塔。那我们知道这个点坐标，我们就用 r 西塔来表示，对不对？我只要，其实这个 r 我不应该把长度画出来，我应该只是写一个虚线的点，因为这条线事实上它不应该是存在的。 它只是一个点，它不是一条线，懂吗？它只代表一个点而已。那这个是一个点坐标，它是跟这个 polar 这个跟这个极点坐标，它这个跟 x 轴的斜角的夹角是叫做西塔，它跟它的距离叫做 r。那事实上这条线呢不应该是存在的，但是我们把它当作是存在的来看，比较看得懂嘛。所以它也代表是一个点，它是代表一个线。 极坐标既然是指坐标，它代表一个点。这个点是什么呢 ？r 所表示的意思是跟原点的距离的长度，就是跟这个极点距离的长度。西塔呢是这条底线跟 x 轴的夹角的角度的大小，这个叫西塔。那我们现在如果说今天给你一个点，注意要听好了。今天给你一个点，给你一个跟原点的距离。 一个 r， 再告诉我们一个角度，我就可以描述一个点坐标。随便举个题目，2/6派。这个点坐标，我们很清楚的可以看到，它的图形怎么画呢？3/6是30度，我们画一个30度的斜角，然后长度呢，距离为2的。 这个长度的这个点，我来先擦掉啊。所以这个点坐标我们叫做2/6派 ，OK。只不过我们习惯上这些点、这些线呢，我们把它保留起来，方便看出来说，这是长度是这个是2，这个夹角叫做6/派，对不对 ？OK。那我们现在呢，如果把这个点坐标
注意听好哦，我把它多转一圈，它的点还在同一个位置，对不对？只要半径不变，对不对？长度距不变，所以它这个极坐标跟直角坐标它最大的不一样是，直角坐标一个数对只能表示一个点，极坐标呢是不同的数对，它可以表示成同一个点。所以这边写成多少？6/13拍，可以吗？可以哈。好，注意听好下面一个动作。我们大学的极坐标跟高中的极坐标差别是在哪里呢？差别在这边，它还可以表示成这样子。这边，同学，这边是多少度？这边多少度？是不是6/拍加上拍？6/7拍。哎，我们现在看到了，哎，怎么这个 r 会出现一个负数呢？这边特别要跟同学强调，以后到了大学以后的所有的坐标系，极坐标 r 都有负数。在高中的时候呢，我们只谈正的谈它的旋转的半径、旋转的角度，所以都会画一条线。在大学里面呢，我们所谈到的极坐标是描绘一个点的位置。那这什么意思呢？当你看到我的旋转角度是6/7拍的时候，就等于是旋转了210度，对不对？210度。那我的半径呢，距离是2，2的话它怎么样呢？它是负的，它所以是在本来它的半线是往这个方向旋转过来，现在你是负的时候要往反方向去取，但是它取值还是在这个点位置，所以它的取值还是在这个点位置。如果你的半径出现负数的时候，你的旋转角度画出来，要找对称于原点的这条线，取反方向的长度的这个点坐标，就是它的点坐标。所以它表示的方式可以有无限多种，它不是唯一的。极坐标表示一个点的方式不是唯一的。那我现在告诉你说，它的 r 可以为负数，听懂我意思吗？然后下面一个东西呢，我们要谈到的是，我们从直角坐标化为极坐标好不好处理？高2的时候有学过直角坐标化为极坐标，那你要从极坐标化为直角坐标，会不会做？好，那我们知道直角坐标呢，它主要是讨论 x、y 的数对的点。那么极坐标呢，它主要是讨论到 r 西塔这两个答案。所以我们在直角坐标里面，我们可以加上一个这个东西，这个长度叫做 r， 对不对？这 r 是什么呢？就是 x 平方加 y 平方。所以你要换成直角坐标的时候，我可以这么处理，我要找出 r 跟西塔出来。r 当然就是 x 平方加上 y 平方，好，就这个地方。x 平方加 y 平方就等于这个，开根号就等于。那西塔你要怎么求？西塔的话，当然就是这个角度，就是指的是斜率咯，0分之对 tan 西塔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说 tan 西塔会等于 x 分之 y。你要求的西塔，西塔就会等于 tan x 的 y， 用反函数来表示，很讨厌。好，所以你把直角坐标换成极坐标就这么写，然后再看一下极坐标换成直角坐标，相对来讲就简单多了。怎么写呢 ？x 我们晓得这一段叫做 r cos西塔，这一段叫做 r sin西塔。所以把极坐标换成直角坐标，我们就把它 x 就用 r cos西塔来表示 ，y 就用 r sin西塔来表示。好，然后希望同学呢，现在先可以把这个笔记做一下，就是说这个当做是第一个重点啦，这个当做是第二个重点。好，第三个。那既然有一些东西
是在直角坐标里面它非函数关系，可是用极坐标的方式来表示，就可以表示成函数关系。极坐标就跟三角函数有关啊，我们对于三角函数一定要有一些认识跟了解。好，第三个重点，我们要谈一下，我们通常都会认为极坐标它的函数关系怎么写呢？它的方程式我们会写成这样 r 等于 f of theta， 也就是r 是西塔的函数，就像我们在学直角坐标的时候 ，y 等于 f of x， 带一个自变数就会产生一个因变数。我们说这个因变数是自变数的函数，所以在我们过去所学的这个多项函数里面，都是讲 y 是 x 函数。在极坐标里面呢，都是讲 r 是西塔的函数。当你有一个长度，再决定角度就知道它的位置。有一个角度，知道这个 r 的长度，我们就可以决定它的位置。所以我们通常这个叫做极坐标方程式。好，就这个。规矩，这叫做极坐标方程式。好，所以我们习惯上是把 θ 当作自变数 ，r 当作因变数。那我们现在来讨论一下，如果说第一种情况，例题3的例题啊，我们现在先举2个题目，例1跟例2。等一下，我们开始进入到极坐标的图形。同学，极坐标的图形非常非常重要。好，同学请看第一个。如果说我举3个题目好了，来，我先画简单的3个图，然后再把题目呢，再把它延续的复杂一点。第一个，如果说 r 等于 constant。constant 是常数啊，就好像例如r 等于3，它有没有角度的限制？没有。那这样子点呢，围绳的轨迹是一个什么？是一个圆。r 等于3，它就是一个圆形，对不对？当你有限定角度的时候，它的图形就是一个点，因为它在某一个半径为3，某一个角度的那个点坐标。所以说 r 等于一个 constant 的时候，它表示一个圆，因为它没有限定角度，所以在这个半径在任何角度都可以的允许条件之下，它的轨迹当然是一个圆。来，第二个，如果 θ 等于 constant。θ 是一个常数，你看它的图形分什么？例如 θ 等于3分之派，它有没有限定半径？长度没有限定，它只限定角度是要60度，所以它是一个什么图形？它是一个半线。例如画一个60度。是不是这样的意思？你有没有限定说它的 r 的长度多少？有限定的话，它代表一个点，对不对？没有限定，它的半径可以这么大，可以这么大，所以在这个半线上所有的点都有可能，对不对？了解吗 ？r 等于 constant， 它是一个圆； θ 等于 constant， 它是一个半线，这是为半线。第3题呢，我们再举个题目。如果说碰到这个图形 r 等于 θ 怎么办？好，我们现在开始用到了极坐标方程式。这个图形我们如何去画它？好了，我们来看一下 r 等于 θ 这图形。如果我们来描点坐标，同学，这个是 θ 代表角度哈，然后我们开始描点坐标 θ。好，来 ，r 等于θ，意思代表说，
这个是0度，它也是0。好，它是3/3拍的时候，它也是3/3拍。啊，我把它从小一点开始画啊，它是6/3拍的时候，它也是6/3拍。它是4/4拍的时候，它也是4/4拍，因为 r 等于西塔。啊，它等于6/4拍的时候，它也是6/4拍。它等于2/4拍的时候，它也是2/4拍。哎，这代表什么意思？然后它等于拍的时候，它也是拍；它等于2/3拍的时候，它也是2/3拍。那它等于2拍的时候，它也是2拍。那图形你看怎么描？上面是度数，下面是长度，所以拍不再是角度了，拍代表什么？3.14，圆周率。谢谢。它代表3.14。啊，所以同学试着画一下这个图形怎么画。来看一下啊。是在9妹明天的考试吗？这个每一个都代表一个点坐标。什么时间要来？但是这个中间还有无限多个点了哈，这个我们都知道，我只是标几个重要的点啊。这个中间还有无限多的点，所以它所描绘的图形是一个连续的不间断的。所以你的 r 等于西塔，但西塔是可变动的，无限多个角度，所以它的半径也会增长到无限多个半径的距离跟基点坐标的距离。所以这图形应该怎么画？来，同学请看啊。当它0的时候是0，这个点毫无疑问的会标在这里啊。我们用好的笔来标一下。来，有谁会画这个图？当它是30度的时候，它是多少？3.14除以6。30度应该我们把它画起来应该这样啊。30度、45度、60度、90度，好。它的曲直的长度是不是这样子？30度的时候，它的半径会比较短，半径这半径越大，角度越大的时候，半径越大，对不对？所以它的图形画出来图形是这样。文成老师，那你今天怎么出来？这只有画到这边而已啊。已经在楼上。当它旋转到180度的时候呢？ OK。来看一下，90度的时候是2/4拍，这个长度假设是2/4拍。旋转到180度的时候变成拍，拍的话长度是它的2倍。当你角度旋转到3/2拍的时候，它的长度是它的3倍。假如说这是1，这边就是2，这边要取一个3。对，这样子看得懂我在画什么吗？如果说这个长度是代表1，那这长度就是2，这长度就是3，这长度就是4，所以它是一个什么图形啊？Spiral， 这个。喂，请问是钟汉的吗？螺旋形。那钟汉他请假，那什么时间呢？继续的多画几个图形，让你们去了解一下哈。然后我们再来讲参数。这是第3。第4，再来举一个题目。等一下我再画第5个，那图形就很漂亮。然后第6。这个叫做
别听好了，好的。这个叫做玫瑰花瓣，那叫做圆形，这叫做心脏图形。画一下这3个图形，用极坐标的方式来描绘。在画这3个图形之前，要先跟同学谈一下对称性。来记一下这个名词 ，Hello，symmetry， 这是对称性，函数图形的对称性。你们先把这个表格抄起来，我再来写下面题目，这个先擦掉。这个啊，你说这个啊，不是所有的题目都要用这个。好，来。好，我们在画极坐标的时候，那个的图形，我们最常用到的是对称性，因为极坐标图形它很不好画，它的图形千变万化，甚至它的图形可以长成这样子。我画一半。它的图形还可以长成这样，就是一个简单的函数图形，懂我意思吗？这些如果你画的话，当然我们因为它具有对称性，我们只要画左边一半，画右边一半，左边呢就对称过去就好。但是你要先观察它是否有对称性。那通常怎样的东西具有对称性呢？我们先来观察一下，它的图形千变万化。还有啦，但我的图形画的不是很好看，就是有些图形他们电脑描出来的图形，就是它原本的图形是很漂亮的。好了 ，AXI 是轴，X 轴 ，Y 轴。那它这个上面哪有？symmetry 对称。也就是说，当我们有一些函数它具有对称的时候，你要观察它是对称 X 轴，我们只要画 X 轴的上方就好了。如果它是对称 Y 轴，我们只要画 Y 轴的右边就好了。如果它有对称 X 轴、Y 轴，我们只要画1/4就好了，对不对？画第一象限就好了，是不是？啊，所以就要看它的对称的关系。同学，请看一下对称，好。
等一下，我先把它写完以后，就开始画图形。当你这边有一个点叫做 RC 档，它如果要对称下来，代表这两个角度一定要一样，对不对？所以对称下来的这个点叫做什么 ？R 负西塔。也就是说，当你把西塔用负西塔来代换以后，它的 equation 它的方程式不变，代表它的方程式有包含这两个点，包含所有的西塔跟负西塔的点。你把就好像方程式你带个点进去会满足，那个点带进去也满足，它就包含这两种点，包含了 r 西塔的点，包含了 r 负西塔的点。就代表这个图形它本身就是对 x 轴对称，所以它才会满足这样子的条件，可以接受吧？像例如，这个图形，好，这是抛物线。开口向右的抛物线，它就是对称于，这种就是对称于对称轴，这叫做对称轴，上下刚好对称。但是它不一定的是对称 x 轴，我们现在是以 x 轴来讲，像这个有可能这个对称轴是y 等于10它不是对于 x 轴对称，它是对于 y 等于10对称。那 x 轴就是 y 等于0所以我们先只要认识，凡是具有这样子的性质的，当你把所有的西塔用负西塔来代入之后，它的equation不变，它的方程式依然成立。这个时候我们就说，这个函数的图形一定对称于 x 轴。所以你告诉我，对称于 y 轴就要被哪个性质？这个东西要跑到这边来，叫做对称于 y 轴。你不可以写说如果在直角坐标里面，这个点叫做 xy， 这边对称过来，这叫做负 xy， 对不对？这是直角坐标的对称。可是它是极坐标，你这是几度？30度，反过来变成多少度？这边还是30度，可以吗？不行啊。那这个负的西塔它会跑到哪去？这个负的 r 西塔它会在哪里？是在这个反方向的这个点左右，这叫西塔。然后半径是负的，它跑到反方向去了，所以负的 r 西塔这个点，它是在这个地方，对不对？这叫对称原点，所以也就是 r 如果用负的 r 代入。方程式成立 ，r 用负的 r 代入，这是对称原点，可以吧？因为我讲过，角度一样，半径是负的时候，它往半线的反方向去找同样的长度。我刚才讲过极坐标的时候，你要注意到。这一题你告诉我，它的对称点应该怎么写？对，你要看你那个红粉正正的。在那半闭眼睛、半睁眼睛一叫你起过来看2眼，还可以看出答案，你真是行啊！所以这个对称点呢，应该是表示成 r 派减西塔，很好。因为是对称，所以这边是西塔，这边也是西塔，所以叫做派减掉西塔。所以你把西塔用派减西塔代入。这个equation成立，代表这个图形是对称于 y 轴。我们先谈论这3个就好了：对称 x 轴、对称 y 轴跟对称原点。我们现在开始画图形。